各位乡亲啊，暗暝过来啊，木天坐伫窗仔边，望向远远的天顶，伊一直问家己：我要继续安尼过一世人吗？伊回头看到厝内太太困啦，囡仔嘛困啦，拢是伊所疼的人。若有一天真正离开，敢会伤着因？心内有两个声音，一个讲留落来较安全，另外一个讲若留落来，你永远袂得到真正的平安。你若是木天，你会安怎选呢？木天行出厝外，暗暝虽然黑暗，远远亲像有一点微光。伊知影前面一定有一条路等伊。木天慢慢明白，要找到真理，一定要付代价，可能受人误解，可能失去人的认同。不过，伊已经无要搁倒撇。伊深深舒了一口气，心内默默讲：若这是真理，我愿意去做。这一暗，一个决定开始形成。各位乡亲啊，真正的战场毋是外面，是人的心。木天敢会踏出第一步呢？要知后来安怎？咱后回继续讲落去。